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曾之乔乔乔，很高兴无神之地不下雨要跟大家见面了。我在戏中是饰演谢天地这个角色，他是一个很勤奋、很乐观、蛮迷信的一个角色，所以他的口头禅是谢天谢地，看似滑稽，但是也充满了感谢。那这部剧呢，请大家一定要关注哦，希望大家会喜欢我在无神之地不下雨的表现。现在面临大缺水的状况之下，都没有办法生存下去，那不就是人类的世界末日了吗？这是谁给人的警示？如果真的有一天这个世界都不下雨了，那我们会怎么样？我依循着他的安排来到人间，直到末日来临。降下这世上最后一场雨，这就是你们人类的未来。像这种几百年后才会发生的事情，跟我一点关系都没有。这并不是很久以后的时间，这样的未来，还是你期盼、你想留下来的未来吗？